小的还是往上走。哎，这个够了。有啦，我应该不会挡到吧？还好。哦，太鸟了！碎啦，哦，看，你应该把它变成直立的啊！我现在不敢动啊。不用动，不用动。我看，对呀，这够亮。哦，其他可以砍的留这个就好，留这个就好。拍到这个就值回票价了。哦，第一个那个被政府挡掉可以砍。哎呀。我这人我人困铁过，你看没？是吗？对。哇，这太屌了！有没有？放完以后，它应该还在往后放。闪超久了，来，用一下这。